某，对吧？吼，啊几粒？3粒，对吧？啊，这啥？木瓜，这就是内底是白珍珠的木瓜，因为伊还袂够分，青扁夹过，这咱拢会拿来做来煮汤较济啊，对无？煮排骨汤，来，啊这生木瓜这丛号做木瓜丛，哦，这个有栽丛呢，这丛阮兜的啊，阮兜种真正，只有阮兜的木瓜。